据台湾媒体报道，杨丞琳十一日宣布被男友李荣浩求婚，友情长达14年的潘玮柏第一时间得知喜讯，兴奋又惊喜地说：“非常开心，感觉像自己结婚一样。”即便只有短短两句话，但感动之情溢于言表。两人的好交情深厚，从出道就一起努力打拼，感情是家人、闺蜜，也是哥们儿兄弟。如今好友终于晋升人妻，潘玮柏也献上祝福，包含张琪慧、黄小柔等都替他开心。王心凌则说，比大家更早就知道这个好消息，非常替他俩开心感动。我的阿玲跟阿荣真的是绝配，满满满满的祝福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